少林春秋大刀，据传是三国名将武圣关云长所创，至宋代传入少林寺。少林武僧结合禅武精神，演化出少林春秋大刀。其特点：节奏谨严，形态逼真，攻猛骤急，独具一格。其技法有：砍、斩、劈、撩、削、略等。转身变化时，多以五花和云顶填隙，使之协调严密。此刀法注重攻中有守，放长击远，出刀有法，立足实战，朴实无华。少林春秋大刀技法雄浑有力，内容丰富，式式连贯多变。刀法有劈、砍、撩、抹、扎、斩、切、击、点、刺、拨、挑、挡、削、架等。春秋大刀最为强，莲花底下把人藏，撩刀上步只一掌，前功后扫大开膛。西佛祭莲花一朵，翻身磨刀斩官梁。大砍三刀驱虎豹，青龙摆尾把刀藏。鹞子翻身莲花舞，催马一步斩菜羊。霸王举起千斤顶，翻身摇舞下地堂。英雄单刀敢赴会，后撩刀神鬼难防，前推刀人人害怕，泰山市黄忠吃惊。关公传下春秋刀，世世代代都有名。
两脚开立，与肩同宽，身体放松，自然站立。右手屈臂持刀，立于右肩前，左手自然下垂于体侧，气沉丹田，两眼平视前方。左脚抬起，向左横开半步，与肩同宽，长开立步，重心移于两脚之间，两膝微屈松垮，左手外旋，由体侧向上滑弧，随后屈臂便立掌下落于胸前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上，上体立身中正，气沉丹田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重心左移，右脚抬起，由右向左上踢刀攒，左掌下落接刀，随后身体左转90度，右脚随转体向前方上步，重心前移成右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由右向左前上方挑刀，高于头顶，刀刃向上，刀尖斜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右脚略回收，脚尖外摆，左脚抬起，向右脚前方上步，身体重心前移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向下滑圆一周，随后左手松开刀柄变掌，经右胸前向左侧前方推出，左掌高于耳平，掌心向外，掌指向上，右手持刀继续后摆至体后背刀，高于胯平，刀刃斜向上，刀尖向下，目视左前方。接上式，左脚略回收，重心前移，身体右转360度，右脚抬起，随转体向左脚后插步，随后两脚碾地，随体右转呈右弓步，同时左手下落，屈臂于右腋下抓接刀柄，两手持刀随转体与体前滑圆挂刀，随后由下向上滑弧一周，竖刀于右体前，刀刃朝前，刀尖向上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左转270度，两脚碾地，随体左转
随后右脚抬起随转铁向左脚里侧前方落步，同时两手持刀与身体右侧划弧上撩，随后由体右侧向左划圆下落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左转360度，左脚抬起外摆，右脚蹬地向上跳起翻身，左脚下落，右脚向前落步阵脚成半马步，同时两手持刀随转体继续由右向左划弧上撩，随后向前下方翻身劈刀，高与膝平，刀刃向下，刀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翅，身体上起，右转180度，左脚向前微上步，右脚抬起，随转体向左脚前外摆上步，左脚迅速抬起，向左前方上步，重心前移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向上向右侧划圆两周，随后左手松开刀柄变掌，经右胸前向左侧前上方推出，左掌高于耳平，掌心向外，掌指向上，右手持刀继续后摆至体后背刀高于胯平，刀刃向上，刀尖斜向下，目视左前方。接上翅，身体上起，左转180度，左脚略回收，右脚抬起向前上步呈右弓步，同时右手持刀上撩划弧于胸前，左手下落屈臂于右腋下
抓接刀柄，两手持刀随转体与体前继续上撩滑弧后摆，随后两手持刀由右向左前上方挑刀，高于头顶，刀刃向上，刀尖斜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上起，重心后移，身体左转90度，随后再右转180度，右脚略回收，左脚抬起，随转体向右脚前上步，重心前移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与体前滑圆一周下落，屈臂回收于腹前，随后两臂前伸向体前刺刀，高与头平，刀刃向上，刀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右转180度，左脚尖内扣落地，右脚随转体回收于左脚里侧落步阵脚，左脚迅速抬起向前上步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向下滑弧于右体侧，随后左手松开刀柄变掌，经胸前向前上方滑弧推出，高于耳平，掌心向外，掌指向上，右手持刀继续滑弧下落，后摆至右胯侧呈背刀式，刀刃斜向后，刀尖向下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上起，左转90度，左脚略回收，右脚抬起，随转体向左脚里侧前方上步，重心下沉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左手下落，屈臂于右腋下抓接刀柄，右手持刀上撩滑弧于头部上方云顶一周，随后下落于体前，随上右步，两手持刀向左前下方扫刀，刀刃向左，刀尖向体前，目视前下方。接上式，身体上起，左腿屈膝抬起呈右独立步，同时两手持刀上抬于胸前，随后向体右侧刺刀，略地于肩，刀刃向体前，刀尖向右，目视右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左转90度，重心下沉，左脚随转体下落向左斜前方上步，
两腿屈膝，重心前移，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由右向左划弧下落，两手交叉于胸前，随后两手持刀上抬，向左前方刺刀，高与头平，刀刃向下，刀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右转270度，左脚尖抬起，内扣落地，右脚提起，脚跟内旋略回收，左脚抬起，嘴转体与右脚里侧内扣落步，同时两手持刀，嘴转体向上撩起，与体前五花一周，两手交叉于胸前，随后身体右转270度，右脚随转体向后退步，左脚跟碾地，脚尖内扣落地，同时两手持刀，随转体与体前五花一周，刀手下挂于右腿外侧，刀刃向前，刀尖向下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右转，右脚尖外摆落地，左脚抬起，向左前方上步，重心前移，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刀与体右侧划圆一周，随后左手松开刀柄变拳，经右胸前向左侧前上方划弧外旋击出，高于耳平，拳心向内，拳眼向左，右手持刀继续滑弧下落，后摆至右胯后上方，呈背刀式，刀刃向上，刀尖向后，目视前方。
接上式，身体上起，身体右转90度，两脚碾地，随体右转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右手持刀向前划弧，左拳下落变掌，屈臂于右腋下抓接刀柄，随后两手持刀向右前下方劈刀，高与膝平，刀刃向下，刀尖向右，目视前下方。接上式，身体上起，左转360度，左脚尖外摆落地，右脚抬起，随转体向前跳步，左脚同时蹬地跳起外摆，右脚向前落步，左脚随转体向后方落地，右脚跟外摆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两手持刀随转体上撩，向右前下方翻身劈刀，高与膝平，刀刃向下，刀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上起，右转180度，右脚尖抬起，外摆落地，左脚抬起，随转体于右脚里侧落步，同时两手持刀于右体侧五花一周，两手交叉于胸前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右转360度，右脚抬起，随转体后摆，左脚同时蹬地跳起，右脚落地，左脚随后于右脚左斜前方落步，身体微下沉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两手持刀随转体向右上划弧，平扫刀一周，随后左手松开刀柄变掌于右胸前，向左上摆于头部上方，掌心向上，掌指向右，右手持刀继续向右平抹，高与肩平，刀刃向后，刀尖向右，目视前方。